我每个月不接30-40只这种因为外壳镀金掉色翻新的手表就不太正常。为什么手表容易出现这种腐蚀掉色的情况呢？大部分都是因为磕碰摔，其次就是因为各种酸碱性的东西进行腐蚀了。那我们这一期就针对这一款美度镀金的手表做一个全面的翻新修复，看一下我们最终做的效果，这个过程所执行的标准是否能让屏幕前的您和表主都共同感到满意呢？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关注我，下集更精彩。